我家牛又下崽了，我们去牛圈看看。是今天早晨下的，好吧？今天早晨四点来钟下的，下个小母牛。哎，一年一个小母牛，这么多牛下崽，一年就一个母牛。你早晨来喂牛时候看见的？我走这就看了，搁这就看见了。大白牛下了。这看看长啥样。来，哎呀，这也真大哈，这跟前天出生半个月那一点大，看这个大不大，这耳朵一瞅都大，这大耳朵招风耳，又一个秃头，不长假的秃头。起来，这不起来呢，快起来，人趴好好的弄去，哎呀挺沉呐。这真大哈，你瞅这耳朵，你看，哎呀，哎呀呀，这平常个儿就起来了，人不想起来，我爸非想起来，起来了，你呀，给那个小牛赶进来还比一比，拉粑粑，我看，嗯，你跟那个小牛长挺像，他俩就是色儿不一样，它是浅黄，那个是像深红的，那是红，嗯，这好玩儿，你瞅这大耳朵。大个，这个大啊！他不也知道招崽子吗？你看犟了。早知道。哇，你吃奶了？妈，我吃奶了。还想趴着？哎呀，又趴着了！你咋这么懒呢？吃饱了。吃饱了。妈，这是吃老奶了，这。啊。这耳朵真大，你瞅着。这牛第一回下崽，还不知道喂你，教两回就知道了。这回知道早了，早晨时候还不知道早呢。早上起来上吃奶，他就踢，你没看？不让吃奶啊？你没发现这俩都踢破了？啊，他踢的。啊，大踢子踢的。看看他，今天下的跟他差不多大，他都十多天了，起来。牛宝，起来，咋的？不让摸呀？嗯，看，起来，起来，一天一个懒趴趴，吃饱了哈都想趴了。嗯，你瞅他一喝奶哈，这喝的哪都是，这小刘坎都实了，是不是？嗯，是不是？那小耳朵像兔子似的。这个是公的，里边今天下的那个是母的。哪呀？他呀？他还有一个月下，这个是拉车最老实的那个牛。我爸说他肚子太大了，是不是有双胞胎？要双胞胎更好呢。来，把这个捣蛋鬼倔驴放出去，来，下，你起来，你不起来怎么给你放出去？快来，出来吧！哎呀，卡住了！哎呀，这家伙，出去吧，出去溜达去。哎，不知道下午能不能下呀？再出去溜达会儿，通通风，渴了是吧？找水。哎呀妈呀，轻点让它喝。到现在也没几个点儿，早晨四点下的，到现在才五六个点儿，看多硬实。太好玩了，快出来吃奶，快，你看这大牛着急，哎呀，你这要疯了，这不来了吗？哎呀，这干啥要顶他呀？瞅你那样儿。那是一样。嗯，这回吃着了。哎呀，还要踢他呢。那他怎么舔那玩意儿？小牛啥的尿都舔呢，这身边舔的挺干净。
大家好，我是小娜，我家又迎来今年第二头小牛，这头可是个小母牛，一年就一个小母牛，全是公牛，也不知道为什么就喜欢母牛啊，然后还不下母牛，今年第一个小母牛，太开心了，而且还特别硬实，长得特别大，跟前两天还下十多天那个差不多大，太遭人稀罕了。光天过一个月吧，还有一个牛也要下崽了，这个也稍微提前了，提前三四天，反正也不算提前，三四天不算啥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，拜拜。